昨天，首架进博号主题彩绘飞机在上海亮相，并开启首航之旅。整架飞机以进博蓝为基色，憨态可掬的吉祥物进宝跃然其上，客舱里也是满满的进博元素。进博号将成为进口博览会的空中大使，飞向全球，诚邀四海宾客感受开放共赢的进博魅力。